个单元我们要来看如何在虚拟键盘开起来之后呢，在键盘上方加一个拖把，透过这个拖把呢来扩增这个键盘的功能。好，所以首先呢，我们需要在 View Controller 上面呢加上一个 Text Field 的元件，好让使用者点了这个格子之后呢，能够启动键盘。好，键盘上方的拖把呢，我们就需要一个拖把元件。好，拖到 View Controller 上方。好，这里好，这样我们就会有一个拖把。预设左边会有一个 Item 按钮。如果我们希望这个按钮放在拖把的右边，我们就需要一个 Space 元件。好，把它放到 Item 的左边。好，这样这个 Space 元件呢，就会把 Item 挤到右边去。我们在 Item 上点一下。在这个 Title 地方呢，我们改成完成这个字串，好让使用者按了这个按钮之后呢，能够把键盘关掉。接下来把画面切成左右两半。首先我们要为这个拖把取一个 IB Outlet 名字，好，姑且就叫做拖把。Text Field 我们也一样取一个名字，好，我们就叫做 Text Field 就好了。这个完成按钮呢，我们要拦截它的 IB Action， 好，所以这边改为 Action。Function 的名字呢，我们就叫做 Down Button Click， 好，这样。好，接下来把画面好把它切换大一点。首先在 View Dialog 里面，我们要用 Text Field 的 Input Accessory View 等于拖把，把拖把装上去。然后呢，按钮按下去之后呢，我们呼叫 Text Field 的 Resign First Responder， 好，这样就可以把键盘关掉了。但这个关掉呢，是它瞬间关掉。如果我们希望有一个动画让键盘慢慢的往下滑动关掉，我们就在这边好加一行 UI View 的 Animate 这个 function， 好 0.7 秒，好加个0.7 秒，然后滑动关掉，然后把这一行呢搬到里面去，前面加上一个 self， 好，这样就好了。我们来执行看看。好，这程式非常简单，好，2-3行就可以解决掉这个问题。好，如果你希望它瞬间关掉，那这个UI View 的 Animate 这个就不要用。好，我们在这边点一下，好，键盘开起来了，按下完成，好 0.7 秒，好，键盘慢慢的往下滑动退下去。好，这个单元我们就介绍到这边，好，谢谢大家。